是一定是谁的所向之物，想象都能让他感到满足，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幸福，也许是一碗饺子加一滴醋，从未看过他穿起的衣服，白色印花 T 恤，泛白的牛仔裤，有黑皮肤和长长的鱼嘴壶，看到那父母也想为他哭，他每天帮人家搬着